It wasn't until he heard his ex-wife call the billionaire Dad that the CEO finally realized he had misunderstood her all along. The man he had seen with his wife acting intimately was her older brother. But back then, he mistakenly believed she was having an affair with a big shot. Fueled by this misconception, he forced her to abort the baby and humiliated her before throwing her out of the house. Now, with her true identity as the billionaire's daughter revealed, the CEO questions why she hid the truth from him. 没错，就是江家那个从来没有公开露面的女儿江离。我隐藏身份是为了避免一些不必要的麻烦。而且，也是为了我们能好挣钱。说起如此，要不是妹妹求助我们的帮忙，你们陆氏早就已经在三年前就破产了。江离，你不管你是不是什么江氏千金，三年徒劳无功的人是你，会憧憬哥哥一脚踢开的人也是你。闭嘴！我再警告你最后一次，不要把我的修养当成一登天的圣戒，否则你以后就不会这么好过了。Ashley小姐，怎么？你这是什么表情啊？ Sensing that her lies are about to be exposed, the scheming woman begins to panic. 2 days earlier, upset that Abby Carla had stolen the spotlight at an auction, the scheming woman cornered her in the restroom, grabbed the bracelet from Abby Carla's hand, and smashed it on the floor. She then used a broken piece to cut her arm, attempting to frame Abby Carla for assault. Unbeknownst to her, a little girl in the restroom had witnessed everything. The scheming woman, feigning innocence, ran to the CEO and cried in his arms, playing the victim as soon as Abby Carla arrived. 我刚刚在洗手间碰到了江小姐，我主动跟她打招呼，想跟她冰释前嫌，可江小姐根本不领情。后来我想离开，可江小姐拽着不让我走，我一时心急就把手抽出来，她的镯子就掉在地上摔碎了。江小姐生了好大的气。 The mother-in-law, without bothering to get the facts, sided with the scheming woman and demanded an apology from Abby Carla. Even the CEO was harsh in his questioning. 是你做的吗？是我做的。怎样？你要报复我？我再问你一遍，是你做的吗？崇敬哥哥，你这是什么意思啊？ 他都已经承认了，你为什么还要反复求证？崇景，你瞧瞧，你瞧瞧，你当初是怎么娶了一个这么蛇蝎心肠的女人？我的女儿还怀着孕呢，你是想害死我女儿吗？江离，你原来在我们陆家的时候，力气可没这么重呀，文文弱弱的，不像是一言不合就下狠手的人。道歉。 Seeing her husband once again sided with the scheming woman, Abby Carla lost all hope in him. Abby Carla finally decided to be her true self again and slapped the scheming woman hard across the face. 你竟然敢打我！我打的就是你！我告诉你，我这一巴掌是为了镯子，这是爷爷送给我的。你有什么事就冲主人来啊！你拿着我东西砸自己算什么本事？江离。 过分了，他还是个孕妇。你们都给我听好了，从今天开始，我跟孟子轩势不两立，我若食言，如同此镯。江小姐，你的手流血了。江小姐，你的手伤得很重，咱们先去医院吧。等等，是不是还欠你一个道歉？ 不是这个姐姐干的，说什么呢？刚才洗手间里除了子轩就只有她，不是她干的，是谁干的？不是她，这儿没你事儿，别玩去。哥哥，不是美女姐姐干的。你为什么这么说呀？我看到了，当时我也在洗手间，我看到了，她和美女姐姐吵架。 姐姐想走，她不让姐姐走，还把姐姐的镯子一扯下来，然后呢，镯子摔碎了，她就大喊大叫的跑出去了。但是美女姐姐没有碰到过姐姐，我看得很清楚。重庆哥哥，他
With her lie exposed, the scheming woman had no choice but to pretend to faint to avoid further confrontation. However, the CEO wasn't letting it go. He insisted on questioning her after she woke up to get to the truth. He couldn't believe that the seemingly gentle and elegant woman could be framing his wife and began to suspect she had been trying to sabotage his marriage all along. 没有，不是我。我说过，不要再去找江丽的麻烦，你听不懂是吗？不是的，张建哥，哎哎哎哎，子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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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alizing that the CEO was no longer blindly defending her, the scheming woman blamed everything on Abby Carla and resolved to get rid of her for good. She hired an assassin to let Abby Carla disappear from the world. But at the critical moment, the CEO unexpectedly threw himself in front of Abby Carla, taking the fatal blow meant for her. 你没事吧？我没事，有事的是你，谁让你来救我的？ ，你不是都已经不行了？你为什么要舍身救我？真是越来越看不懂。我刚才不是故意的。既然你醒了，我就先出去。不要走。哎呀，医生说了，你受伤了得好好休养，你不能动了伤口。 你的生日，我把手交给你，你有什么事情都打电话，别特助，你照顾好他。是，上任。那我们先走吧，我晚点再来看你。 突然从窗户拉来了，好端端的，转动都能钱干嘛？去找清楚。小妹，你没事吧？你发烧了吗？脸怎么这么红？没有，我就是脸肿。没想到这陆成总居然舍命救你，算他有点良心。最重要的是你没事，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我该怎么向霸哥大哥交代呀？二哥。 我这不是好端端的吗？到时那个凶手，他肯定还有幕后黑手。这么大个把柄落在咱们手里，要是不好好利用利用，岂不是浪费了他们送咱们这份大礼？妹妹想怎么做？那个男人是个华裔，看他的身手拳脚，倒像是地下拳场的野鹿。二哥，之前我让你查孟子轩身份事情，有结果了吗？ 你看，我的天哪，二哥，你可以啊，这都哪来的？从孟子轩 ins 的关注列表里，里面有几百号人，我这几天可是废寝忘食，一个一个查的。牛，哼，我查到这个男人有点可疑，就黑进了他的账户，入侵了他手机端的照片库里，挖到了一些宝贝。这个男的还是个健身教练。 粉丝还不少呢，华裔健身教练，野路子。你的意思是，二哥，你觉不觉得他跟我们调查孟子轩身份信息，跟他有染的那个健身教练很相像？对呀、啊，小妹，你可真神了，何止是相像，这明摆着就是同一个人。我这就去把这个健身教练的祖宗三代查个一清二楚。行，二哥。 晚上请你吃大餐。没想到这威爷还是个赌徒呢。他债务缠身，赌场、银行、高利贷三方都在。醒醒。
大小姐，我知道错了，大小姐，你饶了我。小活命就回答我几个问题。明白，我一定知无不言。你跟孟子轩什么关系？我是他的私人教练，后来我俩走得越来越近，这女的特别骚，她老勾引我，然后我俩就搞到一块儿了。那她怀孕的事儿，你知不知道？看你这表情，你肯定是知道吧？我知道，那孩子是我和孟子轩的。那孩子不是陆重景的？当然不是，那个时候我跟他在美国，后来不知道那女的怎么就傍上了陆氏大嘴，回国了，就把我给抛弃在那儿了。他也不怕孩子生下来之后陆重景拿去验 DNA。陆重景，你的一片痴心也终究被人猜出了脚步。大小姐，你电话打进来了。艾什里是谁？是孟子轩。姐，你就跟他说我重伤了。别乱说话，别打草惊蛇，别想耍花招。江离处理的怎么样？那小妞已经被我打进 ICU 了，躺着呢。这样最好，死了反倒便宜他，最后一辈子都躺在那。那800万我已经打给你了，等我和重景办完定位仪式，再把剩下给你。演得不错，你在这歇着吧，过两天还得让你配合我们演饭。这个陆重景还真是傻呀，被人戴了绿帽还帮人数钱。小妹，接下来咱们怎么办？依我看，不如把这个放出去，好好给他上。我小时候就有这习惯，可是呢，总要留到最后才是。过前时装秀给孟氏跟陆氏发邀请函，大招嘛，总要留到最后才有杀伤。孟子轩，好好享受吧，属于你的重心。欢迎大家今晚来到 HG 秀场。哇，这就是仙女吧？但是咱俩怎么会出现在这儿？这贱人不是进 ICU 了吗？怎么还有病来参加？我去，好美的女人，不知道这是江家的哪号人物，好像从没见过你。我估计面相学，这女人一看就有帝王之相，贵不可言了。哟，这不是江离吗？你知不知道，这可是江家的时装秀，多少时尚界的大咖们挤破头都进不来。你一个破裁缝，有什么资格在这儿？我有没有资格？你说了不算。像你们这种没有时尚品味的人，才是脏的秀场。你，呀，你这脑子！江小姐，是我们失礼了，我差点忘了，江小姐现在可是江少的情人。江少可真够宠你的，连这么重要的时装秀都交由你主持，可见江小姐的段位。原来是个情妇，这么重要的秀，这江家就叫个情妇来主持，这也太侮辱我们了吧！但是看她的气质，也不像小门小户的女人呢。张口闭口就是情妇，我这人设都被你们编排好了呀！今晚我是以 HG 集团总经理的身份举办这场秀，如果在座的各位对我有任何怀疑或者异议，请你们现在就，我会重新考虑我们的合作。江离，我知道你被重景哥哥抛弃了，但也不能打肿脸充胖子吧。HG 集团的总经理，可不是靠着一张嘴就能当的。你这样，小心以后江总把你也给抛弃了。少跟他废话！来人呐，把这个胡说八道的疯女人赶出去！保安。来人！住手！看谁敢在这儿闹事儿！哎呀，江总，您来的正好。这个女人居然说自己是 HG 集团的总经理，骗人都骗到您的地盘上来了。就是，江总，江少爷，这个女人只不过是一个出身卑贱、趋炎附势的贱人，你们可千万不要被她蒙蔽了双眼。够了，江江，过来。爸。刚刚
就是你们对我妹妹出言不逊的吗？怎么可能？一个弃妇，怎么可能是家世千金？跟我结婚三年，每天照顾我饮食起居的妻子，怎么可能是家世千金江离？我们结婚三年，为什么要对我隐瞒身份？没错，我就是江家那个从来没有公开露面的女儿江离。我隐藏身份是为了避免一些不必要的麻烦，而且也是为了我们能好就好。不仅如此，要不是妹妹求着我们帮你，你们陆氏早就已经在三年前就破产。江离，我不管你是不是什么江氏千金，再怎么样付出三年徒劳无功的人是你，被崇景哥哥一脚踢开的人也是你。闭嘴！我再警告你最后一次，你不要把我的修养当成你登徒少爷的借口，否则命途就不会这么好过了。安氏李小姐，怎么？你这是什么表情啊？安氏李不是你在安博留学时候的名字吗？怎么叫了一下就吓成这样了？我不知道是不是安氏里，我从来没听过这个名字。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脸可以整，名字可以改，但是你做过的那些事情，不管再怎么谋杀，细细查之，总会有迹可循。哇，这什么表情？我怎么觉得这照片中的女人长得好像？家千金，我靠！没想到孟小姐平时文质彬彬，竟然还到这一步。这是谁干的？快杀了！快杀了！快杀了！闪死！为什么？安氏里不是喜欢吗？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孟子轩，你怀孕我的孩子却和别的男人在一起，良心不会通融了。